新城乡受疫情的影响，有三个月的业绩可以说是相当惨淡。四号，观光旅行业带着六个游览车前往名产店消费，业者黄富泰表示，这对业者来说是注入一股士气，相当感谢旅行社帮忙。而六月七号人潮解封之后，也做好了万全准备，要迎接新的买气，重新带动地方的观光产业。富泰表示，已经好久没有这么多的游览车来整合器来消费了。这次旅行社业者完完全全都是以帮忙的心情，开着六台游览车来这里消费。对业者来说，可以是注入了一股士气，让大家看见观光的曙光。已经三个月没有这样了，相当感谢旅行社的加持。很振奋，因为有看到曙光了。因为花莲差不多两三个月哈。没有这一次来两三百个人同一批出来，所以非常感谢那个望泉旅行社，因为那个望泉旅行社他们是不出游，不收车费，自己啊只有住吃这样而已，完全不收车费，好安排来到我们这边，为了要促进啊我们花莲的观光，人多，好山好水，好空气，那就是六月七号开始解封哈，你们已经有心性准备了是不是？都已经准备好了，因为六月七号开始解封后，陆陆续续还有很多批很多旅行社会来到我们花莲观光。整个局副总黄富泰表示，六月七号中央即将解封，花莲观光也将重燃新的买气潮。他表示，公司和全体同仁们已经做好万全准备来迎接，也希望大家能够来花莲观光，来购买在地的名产店，重现花莲的观光效应。记者中心要不到。